大家好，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兄弟连细说 Linux 配套视频，我是沈超老师。在屏幕上有我的微博，还有兄弟连的官方论坛，欢迎大家通过这样的方式跟我们进行交流和沟通。本节课我们继续来讲第十讲十二基础。在这节课当中，我们开始学习背式的变量。那背式的变量当中，在我们的 Linux 的十二当中，变量主要分了这样四种类型：用户自定义变量、环境变量、位置参数变量和预定义变量。这节课我们先来学习第一个，用户自定义变量，也就是 10.4.1。 那讲用户自定义变量之前，我们先要解决一些问题。什么是变量？其实我说，如果我们没有学过编程的话，变量这个概念其实也并不陌生。什么是变量呢？从它的名字上来看，顾名思义，变量指的就是它的值可以变的量。那比如说我们在小学或者初中经常做一些数学的应用题，那个时候在第一道题里就会出现 x 等于5怎么怎么怎么着，到了第二道题，这个 x 又变了，等于10。那个时候超哥在小学的时候就经常想，这个 x 可能还挺厉害的啊，让它等于5就等于5，让它等于10就等于10，这是我是革命一块砖，哪里需要哪里搬。哎，这其实就是我们最早变量，这就是变量。那变量是什么呢？就是说它是一个计算机的内存单元，里面可以存储，它可以存储任何值，这个值是可以随意改变的。那我们在 Linux 当中，我们干嘛需要变量呢？其实就跟我们做应用题是一样的，我需要把某一道应用题当中传递一个值，让这道题知道这个值初始值是10，这个时候 x 就等于10。那如果我要让我的程序知道或者接收保存一些初始这样的数值，这个时候就需要定义一个变量。这个变量当中的内容啊，把它变量当中的内容可以是文件，也可以是数字，也可以是什么字母都可以。那我们是用这个变量来保存值的，这个值可以是数字，可以是字母，也可以是文件名、用户名等等等等等等啊。那这样保存的目的是为了在计算机或者说在我们的12当中进行编程运算的时候，让我们这个值可以随着这个变量来进行传递。其实就跟我们做应用题当中的那个 x 类似，那有了这个变量名，这个值才可以在程序当中使用和传递，这就是变量。那变量名啊，变量的命名啊，它不是你可以随便写的，它有一些规则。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规则。首先，变量名称可以是字母、数字和下划线，但是小心，不能用数字开头。也就是说，你如果这样来设变量，它会报错。比如说，我定义一个变量 name， 我们上节课其实定义了等于 ic， 对吧？但是我不能定义 rname 等于 ic。哎，我说我看这家伙比较二，所以我给他起的名字就叫 rname。这个时候系统不干了，你不能在这个变量的名称之前加数字，否则他不知道你要干嘛，他会报命令没有找到，他以为这是个系统命令。所以在变量之前不能加数字，这是第一个规则，不能用数字开头变量名。第二个规则呢，变量在我们的 Linux 当中，在我们的背式当中，变量的值，它的默认值、默认类型全部都是字符串型。如果我们接触过其他的编程语言，或者我们后面会讲，我们的变量值其实是区分的，分为字符串型、数值型，而这个整数值型就分整数型和浮点型，还有日期型变量等等等等，它有好多类型。但是在十二当中不这样，所有的内容它都看成是字符，哪怕你写了个数字1、2，它也认为这是个字符1、2，而不是数字。那这样的话就会带来一些问题，比如说我如果要用这个 Linux 当中的12的值来进行数值运算，这时候就必须进行一些特殊设置才可以进行运算，否则它认为那是字符。这个数值的运算我们在后面的内容来讲，这里大家需要记住这一点，我们 Linux 当中默认的这个变量的类型全都是字符串型，这个是很变的。
其实这跟我们其他常见的语言都不太一样。在一开始接触的时候啊，塞尔其实给我们，如果你学过其他语言，你会感觉塞尔当中很多内容都感觉很别扭。但是当你用惯了之后，你就会发现它这些别扭之处反而是什么，它是针对系统管理来做设置，也就是说这些东西可能对系统管理来讲更有用、更常见、更好用，那所以跟它其他语言不太一样啊。这是塞尔的一些特征。好了，第二个内容，它的所有的类型都是字符串写。第三，变量是用等号连接，等号两侧不能有空格，也是说我给变量赋值的时候，中间这个等号左右两侧不能加空格。然后呢，如果变量的值有空格，注意啊，这块指的可不是等号有空格，是这个变量的值有空格，需要用单引号或者双引号把这个值包含。也就是说，当我的 name 不再是 SA 了，我不想写小写了，我想写的是沈超这样一个拼音的全拼，这个时候大家小心，这块就会有个空格。我们说过了，在 Linux 当中，空格代表分割，代表命令和选项参数之间的分割。如果你这块空格有空格，它就会认为这是两个内容而不是一个整体，这个时候我就需要用单引号或者双引号把变量的值扩起来，它的值才会是这整个一个整体。那单引号和双引号的区别同样遵守于我们上节课讲特殊符号的这个区别，双引号里面特殊符号有特殊含义，单引号里面特殊符号也是普通符号。接下来在变量的值当中可以使用转移符啊，让特殊符号失去作用。那在这里我们可以使用变量累加、变量的叠加来更改我的变量的值，但是注意变量名需要用双引号括起来，或者用刀了大括号括起来，这个我们待会来举例，现在知道变量可以叠加。那还有就是我可以把命令的结果作为值赋予变量，但是命令的结果要用反引号和刀了小括号括起来，这个我们上节课讲的内容是一样的。也就是说 name 它可以等于刀了小括号任何一个系统命令，只要是有输出的命令，比如说 date， 这个时候 name 的值就是我们当前的时间，这个讲过了，我们这里总结一下就可以了。还有最后这个不是强制性建议，只是建议，我们建议大家把环境变量的名称写为大写，这是目的是为了便于区分。原因很简单，环境变量会让我的 Linux 当中所有的这个 share 当中都能使用，那 Linux 的系统命令也是在所有的 share 当中都可以使用，但是系统命令都是小写。那为了让系统命令和环境变量可以区分开，建议大家把环境变量写成大写，但是如果你非不，我就要把环境变量设成小写也是可以的，谁让你是 root 对吧。好了，这就是设置变量的时一些需要注意的事项。那这里我们要说一下变量的分类，其实刚刚在开头我们看章节的时候已经看到了分类，那这个时候我们解释一下，最普通的变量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用户自定义变量，这种变量是我们的 Linux 当中最常用的变量，它的特点是变量名、变量的值、变量的内容你都可以自由定义，这也是我们使用最为常见和最通用的一种变量。那第二种就是环境变量，环境变量里面主要定义的内容都是和操作系统环境相关的一些术语，系统默认会有一些环境变量，那系统默认的这些环境变量它的环境变量的名称不能更改，但是它的值你可以按照你的需求去改，但是环境变量允许用户定义自己的环境变量，也就是说我可以新添加环境变量名。哎，用户自定义变量是变量名和变量值都随意，你想要哪个都可以改。环境变量呢，它有一部分跟系统操作相关的环境变量，它的名字是系统事先规定好的，我们能做的事情就是查它在里面有什么，最多改改它的值。但是环境变量没有限的那么死，它允许你手工添加新的环境变量，那意味着你可以自己定义新的环境变量的变量名和变量值。所以那第三类变量呢叫做位置参数变量，这种变量我们后面会讲啊，它主要是用来向脚本当中传递这个参数或者数据的，它的特征是
还它的变量名称不能定义。变量名是固定的，固定的名字有固定的含义，我们能改的只是变量当中的值，连它的作用也不能更改，它的作用都是固定的。哎，大家会发现啊，从上到下限制的越来越死。第一个，用户自定义变量更自由，最自由，想怎么用就怎么用，想定义什么名就定义什么名。环境变量呢，有一部分和系统相关的变量名不能改，但是值你随便改。那但是我允许你新建新的环境变量。但是到了位置参数变量呢，它的这个名字就不能更改了，变量名就不能定义了，我只能干嘛，改里面的值。那么这个变量名是系统固定好的，你也不能新添加新的这个位置参数变量，不能新建，它就比环境变量要求更严格了。那最后一种叫做预定义变量。预定义变量和位置参数变量，它们的这个不是说作用，它们这个相关性有点类似，也说它跟它一样，就是什么变量名称不能自定义，是系统预定好的，作用也是固定的，我们能改的只是我们的这里面的值。这就是这四个变量，它的特征是从上到下越来越限制越严格，但是它俩位置参数变量和预定义变量，它俩的限制是一样。其实说白了，位置参数变量是预定义变量当中的一种，只是位置参数变量相对来说较多，我们习惯性的把位置参数变量单独作为一个分类拿出来。但是它如果你从根本上说，它就是预定义变量，所以这两种变量的限制是一样的，变量的名称不能自定义，你也不能新添加新的预定义变量和位置参数变量，但是我只能在里面改它的值，它的作用也是固定的。好了，这是这样四个变量，我们今天先来讲用户自定义变量，先来讲它，就是最常见的。那好，哎，我这里啊也把它称作本地变量，为什么？和环境变量做区分，等我们讲了环境变量就会知道。这里说的本地变量，本地变量指的就是用户自定义变量。那它怎么定义呢？很简单，我们见过了，变量名等于变量值，如果值中间有空格，用双引号或者双引单引号括起来。那如何调用它的值呢？如何调用变量的值呢？很简单，就是我们现在习惯性的用 echo 命令来调用，当然在程序当中可以用程序来调用，只要记得在变量名之前干嘛，加$，这就是它的这个变量名的这种调用。那我们可以再添加几个新变量，比如说变量 A 等于123，变量 BB 等于456， echo $A 就能看到它的值， echo $BB 就能看到它的值。这就是变量的定义与查看。哎，其实调用在这儿就是 echo 后面加变量名。那这里我们说变量是允许叠加的，只要你注意用双引号把变量名括起来，或者用花括号把变量名括起来。来，我们看看，刚刚 A 的值是123，但是我想让它的值更加增加，这个时候我就可以这样来定义 A 等于双引号$A 后面加456。他的意思是说 A 的值给我的 A 重新再复变量，它的值等于原始 A 的值后面再写456。这样的话看回车，大家猜猜它的值是什么？就是123456。当然允许这样的格式叠加，也允许干嘛，换个格式，哎，我重写吧， AA 等于花括号 A 后面加789。这个时候就代表在 A 变量值的后面再加入789。那 A 的值刚刚已经是123456了，这个时候再去看它的值就会变成123456789。其实这两种格式的作用是一样的，大家看你哪一种好记，或者你更习惯于哪一种，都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进行变量叠加。好，变量的叠加。那刚刚我们说还有变量的这个调用或者查看它的值，还有我们可以用 set 命令来查看变量。 set 命令的作用是查看系统当中所有的变量，这里的变量包括系统的环境变量，还有系统的这种一些系统的定义变量、系统变量，还有我们自定义的一些，比如说 A
和 BB 的值， A 和 BB 的值， A 呢其实在找找，行了，好吧，太乱了，不太好找。好，这儿 A 的值， BB 的值都有。那 set 命令会看到系统当中所有的变量，系统当中所有的变量。那用 echo 的话，它只是调用当前变量的值，或者用 $set 命令是查看所有的变量。那如何删除变量呢？非常简单， set 是查看， onset 就是取消，后面加变量的名称。比如说我要删除刚刚的变量 bb， 删除之后再去查， A 还在，但是 bb 没有了啊。这就是定义变量、调用变量、查看变量和删除变量。那本节课的内容就是这样。其实本节课我们讲了这个用户自定义变量，但是这个自定义变量本身不难啊。定义变量就是变量名等于变量值，然后呢调用变量或者是调用里面值就是变量名前面加到了，查看变量就是 set， 删除变量就是 onset。 但是这节课讲的重点内容是变量的概念、变量命名的一些规则，还有变量的分类。哎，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的内容，那我们下节课再见。如果你想和我交流 Linux 学习的问题，可以登录兄弟连官方论坛，你就可以找到我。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如果你想获取 Linux 的更多学习资料，请关注细说 Linux 微信公众账号，你就可以找到我。